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地检署甲郭文泰起诉，求刑28年6个月。民众党这边拄则2点是来开国际记者会，甲台北地检署来批相，讲为着要陷害着郭文泰，手段是无所不至。民众党立法院党团的主任陈志涵讲，无证据就应该放人，而且再一次来强调讲，因的党主席就是郭文泰。 台湾民众党的主席就是柯文哲。我伫咧北京开记者会前，民众党团主任陈志涵先回应，每一字一句拢是支持党主席。在星期六的时候呢，我们的中央紧急应变小组已经开过会议，针对当中有可能会碰到的状况，已经做了一些沙盘推演。有证据，接下来该怎么做就怎么做；没有证据就放人。 就伫咧北京起诉郭文泰，罚判28年6个月。民众党团总调黄国昌嘛赶到党部，伫咧编辑部文骂北京，含收人钱基本的事实拢无法度认定，为着陷害郭文泰，拗步诉进展。黄先生嘛破文，为即么开始公开审理，卖个放声。台北地检署啊，看起来非常悲哀啦，已经4个月让他调查，然后你说收贿。 证据何在？就伫咧郭文泰牵涉经发生案，创党之母蔡碧如嘛证实撕掉个文的亏，下晡会到台中市府办离职的手续，对郭文泰方起诉，心情歹歹啊！我今天很不想说话，我今天心情不好了。蔡碧如无愿意加讲，不过索求中央委员江河秋叶了，中法关议长谢点林面前介入民众党内选举，今年9月嘛支持蔡碧如做党主席，虽然蔡碧如本人叶贴讲多谢，就惊家己的代志会伫咧郭文泰方起诉这一天继续生尾了。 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